这里呢，我要跟大家，就跟以前我们解释过什么叫做软体、硬体、韧体一样，我们要就是阐述一些名词。这里要阐述的名词就是低阶程式语言跟高阶程式语言。好，在计算机里面，什么叫做低阶呢？就是比较 physical 的，比较接近实体的，就是低阶。什么是计算机的实体呢？最底层的实体就是 CPU 嘛，就是那一颗那个中央处理器。那什么叫做高阶呢？越抽象的叫做越高阶。那抽象是什么意思？其实越远离 physical 的，越远离这个真实物理的世界的，就叫做抽象。所以在计算机里面呢，这个越远离 CPU 的程式语言就越抽象。在当我们在学数学的时候，同学都喜欢说，我喜欢学具体一点的数学，我不要学抽象的数学。好，因为抽象的数学跟我们实际生活的经验差得越来越远。但是在计算机这个层次啊，写程式语言的时候，我相信每个人都会说，我喜欢写抽象的程式语言，我不要写具体的程式语言。因为具体的程式语言最具体就是写机器嘛，就是如我刚才说的，你就是零跟一用二进位直接写出来这个 computer 的 CPU 它能够接受的指令，就一个个指令来写。那么如果你对这个有兴趣，或者你现在不懂我在说什么，那么我保证你后来会懂的。如果你继续学下去，你会知道什么叫做最具体的，就是机器码。比这个机器码再抽象一点点的呢，就是把机器码不再是用零跟一或者用数字写出来，把这个零跟一或者是那个机器码的数值呢，换成了简单的一对一对应的文字。好，很简单，一对一对应的文字，那种简单的程式语言呢，叫做组合语言。所以它可以说是用文字写出来的语言里面最低阶的语言了。然后呢，再上面一点，可能应该说有个 C 语言吧。然后 Fortran 呢，可能比 C 语言还要再稍微高阶一点。那么现在我们常常听说的这个很红很红的程式语言 Java， 这个 Java 呢，也是个物件导向的，又可以在网络上面执行的这样的一个特殊的程式语言。这个语言就可以说是距离实际的硬体、实际的 CPU 已经相当相当远了。距离的越远的，我们就说它是越是一个高阶的程式语言，或者说越抽象的程式语言。但是我刚刚说了，相信我在电脑的这个世界里面，你会喜欢抽象的东西，不像在数学里。OK， 你会觉得越抽象的程式语言是越好的。但是就跟我们在说软体、硬体、韧体一样，这个高阶跟低阶的程式语言其实是一个相对的名词，它相对的形容词，其实没有一个 clear cut， 可以说这边一切，这底下都低阶，那上面都是高阶。好，所以我们只是说给你一个感觉。那像 basic 啦，像 Fortran 呢，一般来说大家称它是高阶语言，而 C 语言呢，有人说它是高阶语言，有人说它是低阶语言，有人说它是最低阶的高阶语言。我觉得最后一个说法是蛮可爱的。好，不管怎么样呢，这个反正我们以我们学过的来说呢，高阶语言的一个范例，好，就是 MATLAB； 低阶语言的一个范例就是 C 语言。然后你如果要知道更低阶的话呢，在第14讲的时候，我们会看到一个机器码跟组合语言的例子。